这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乡亲大家好，今仔日是8月17，欢迎收看 AM 新闻，我是李婷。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疾管署今仔日公布5个新的模确诊病例，其中这5个拢是含进前的机票个案接触的人。这礼拜香港依然无平静，下晡由红磡土瓜湾地区发动恭贺红土的游行。国外上新的研究发现，近视的囡仔能力目睭退化黄斑部病变，正是和近视目睭病变有关系。疾管署今仔日公布5个新的模确诊病例，其中有4个是国泰病院急诊的医护人员，拢是进前有接触到机票个案的人。另外1个是含机票个案坐同一座班机的旅客。这站模的群组感染人数嘛加到7个人。国内模疫情稍微拖来拖去，搁再扩大。顶个月底，一个台北市30多岁男性，伫越南去挖着模转来台湾了后，毋拿挖好，厝内底人即阵更加传出，迄天共班机一个旅客用挖着，而且头一位感染者到国泰病院挂急诊时，也互4位急诊医护人员去挖着模，互伫即站模疫情挖着的人增加到7个人。因为这个病人他本身有自主的免疫疾病，哈，所以他另外还有这个大量有服用这个类固醇了，哈，所以导致他的病毒量有比较高。疾管署讲，机票个案也就是头一位互挖着人本身有自体免疫疾病，加上食类固醇药物，所以讲挖着模了后，病毒含量真悬，传染力真强。就算大多数医护人员拢注射过模甲德国模的混合疫苗，依然有4位医护人员去用挖着。即阵伊拢伫厝内底隔离休养，而国泰病院也因应这波疫情调整急诊减伤的动线，来加强病院内底感染的管控。个案子以后，昨天我们已经决定了，就是说，加强管制哈。除了要看病的病人以外呢，其他的普通的病人一律从大门进出。疾管署讲，这摆小卫感染的事件，即阵已经将相关的接触者有1981人，健康监测的继续到9月6号，而总计今年以来有119例模的病例，其中72例是国内去挖着，47例是境外移入来挖着。挖着国家以越南、泰国、加菲律宾这国家较多，所以讲提醒民众，若是要到模流行的所在，建议自费来注射一剂疫苗来降低防挖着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大台中有部分地区要继续咧落大雨，下晡伫大道区施雨量有86.5毫米，林德路、华南路和自由路迄块位啊，因为水下袂离，造成淹水。向河侵蚀台中市的大道区，溪水大涨，地势水下袂离，部分的地区排水沟的水是池满满，造成路面积水。厝头前的车路变成河，水嘛淹到半个车轮悬。过路人唔敢冒险撩水，骑到一半就洗头。华南路一带阁因为积水伤深，警察赶紧甲路封起来。当地民众是讲，主要是因为大道山流落来水量伤大，边仔的山沟无法度消透。大概若落大雨，换山的迄边面就会积水。水利署已经对大道区发布1级的淹水警戒，警方嘛已经伫淹水路段有警戒线，避免民众无细离走入去。今仔日南部的雨要是落袂停，屏东村二乡的归宗村发生着水崩山，路公尾仔是直接灌入去徛家内面。高雄市区伫顶部嘛因为落乡雨，前镇、小港、左营和仁武地区拢有部分的路段出现积水，不过差不多半点钟来就退啊。民众翕下这个画面，客厅壁架已经破一空，烂土一直灌伫厝内底，家具已经拢先该搬走了。那个雨水是从这边渗进来的，已经淹了第3次。房间拄扫完，烂土又搁对客厅冲入来，互民众真困扰。行到厝外，头石流经过巷仔冲到厝头前，
伫此后就是几工前，捌出现过土石流的山坡。早起屏东山区一阵的大雨，位在村里乡桂庄村的这片冻土壁，雨水一直冲，连跳跳沙包甲篷布拢挡袂掉。没有排水系统的话，这挡土墙也是没有用。然后它会流到这，才会淹水，然后会流到这里。民众只好暂时离开，等雨停了后再等去摒扫。也过烦恼讲雨势更加大，会冲下更加多的土石。离地三地门不好后，沿线公路变水敢若溪仔同款，黄色土水满到大路，离溪水也涨到水面接近三地门桥。伫高雄早起也大雨，林埔的福仁路落了20分钟，规个路拢积水。啊，落了一个啊较退。差不多落了差不多几分钟退。差不多嘛要开半点钟。伊那是上游山上的水很大来啦，啊，也要支流来很多来支流来到这里，剩下一点这里地势比较低洼。前镇小港甲中野部分路段也拢出现积水，不过车也有法度过，大部分差不多拢伫半点钟了后水就退了。记者综合报道。这几日嘉义嘛因为落大水和地灾，山区是上严重。伫嘉义大南北中南排水中游的所在，一边有爆花，一边却无。附近的住户是表示，这条排水沟水头和水尾拢有整治，独独中啥去无。所以呢，这20多年来，见啊落雨就淹水。大雨侵蚀排水沟的水，唔但淹过桥面，也淹入因的田地。嘉义县大南镇这条北中南排水，自古以来就一直有淹水问题。到现场才发现，这个排水沟只有一边有爆花。只要每届落雨，像即阵仔一礼拜尔，才有逐工淹，逐工淹的程度拢淹到桥面，所以外口内底人袂出来，外口要入去做工课嘛袂入去。伊水头伊一直做，伊山坡啊一直做落来甲这个较起哩转弯。所以20档内都拢无做啊？无啊啦，人做了，阮这站拢无人插啊。嘉义近日的大雨主要影响的区域拢伫山区，也毋过这个所在疑似因为工程原因，所以住户长期以来拢有淹水困扰。住户表示，水头水对肥的水门只要是下水，水就会淹入因的田。更较莫讲落雨的时阵，情况更较严重。竟然会有一半有做合体，一半没有做合体，然后长期造成这边里民的一些财产损失。说的经费通常都会很庞大，然后用地经费、工程经费。那边说我们就是也是要经由那个署里面经济部水利署那边他们补助，对，那他们会请委员这边来进行建立的勘察。政府表示，排水治理的工程也是由水尾往水头的方向来治理，只要中央经费落来，就会继续办理。为了避免大雨佮造成淹水情形，会先进行所有的动作，希望这个区域莫佮发生淹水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市有一个查某的车主，把车停伫咧青泉港附近的草坡空地，结果要去洗车时，才发现车的内外全是狗血，紧驶去附近的洗车场，引擎盖拍开，才发现狗血已经伫内底做收。专家是讲，最近直直落雨，狗血可能秘伫内底做收，不过数量若伤济，恐惊会造成电线烧拍电。用喷枪一直喷秘伫车内底，下只狗血就拢走出来。台中一个女性车主甲车停伫青泉港附近的草坡啊，3天了后要开车，才发现车内底外口拢是狗血，只好皮皮带移开到洗车场。先下车来清车子，先把车子里面的蚂蚁清出去之后，就赶快找停车场。然后可是边开，这蚂蚁还是陆陆续续又跑出来这样。用高压喷枪甲狗血收喷碎了后，才甲狗血赶走。无想到第2天换洗车场四界拢是狗血。这样都往缝一直冒出来，然后就往地上一直掉，因为水枪在冲嘛，就是看到自己头皮都发麻，因为太多了。结果隔天早上一上班，整个墙壁、整个场地都是蚂蚁。专家讲，可能是最近几日落大雨，野外的狗血为着生存，停伫草坡顶面的汽车，可能拄好伫狗血收附近。如果几日天无开走，真做做收上好的所在，有数量真多，真歹清，时间一个久，可能造成烧拍电的风险。蚂蚁的习性，它就是怕水，怕水它就会跑到那个干燥的地方去。洗车业者最后是用水烟，才甲规车的狗血清掉。民众若是拄到相关的情况，也使伫天气真好的时阵，互车伫日头骹晒晒的。佮加上用甜的物件改成，也能有效赶走这狗血。记者综合报道。
这礼拜香港游玩无平静，对透早到下晡，上丽线开始2场的大型集会游行，顶部由学界代表号召全香港的教育工作者，步练到香港特首林郑月娥的官邸抗议。下晡由红磡、土瓜湾地区的居民发动光复红图的游行，不过因为警方无反对的通知书，将一天半暝才批准，佮加真济条件才同意，引起抗议群众不满。香港警方是烦恼场面的失控，安排济警察专程监控。香港中环交通瘫痪，地面列车铁轨路后，抗议民众占满，交通大拍架。香港8月7教师大游行伫河中进行，1万名示威民众到香港礼宾府向香港特首林郑月娥抗议。我们要告诉他，我们要守护良知。守护良知的意思就是警察采取过度的武力去镇压民众，这个更是不对的。我们要告诉他，这些做法都是不对的。下昼红磡土瓜湾地区发动光复红图游行，现场组织1万名示威民众。不过游行活动发起人之一林正很强调，主要诉求甲反送中无关，而是不满近年并购陆客团大量涌入当地主题区，造成当地居民生活受到影响。就现在我们要求警方呢，第一是限制大陆来港的旅客的数量。然后呢，就不要再用这个猪仔区来交代我们的大陆来的旅行团了。就是过多的游客过来，然后非常多的旅游巴在这边，然后就让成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或者是一些交通意外。另外，大家注意8月8民电游行8日即将要登场，下晝民电召集人陈子杰也召开记者会，这边一回游行的方式。因为这摆香港警方发出的无反对通知书也附带条件，只批准伫维园集会，却无法度容纳900万的抗议民众，所以将以流水式的方式进行，呼吁抗议人士唔通点伤久，互更较侪人会当进入维园参与活动。记者综合报道。即马是歇热时，真侪家长会带囡仔去游泳池耍水，不少业者会伫咧水上游乐区设充气铺伫水面的大型设施。不过，这类设施煞有危险，若边仔大人无注意到，囡仔可能会掉伫即寡设施的下骹走袂出来，甚至有生命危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关心国防的消息。台湾甲美国采购的66架 F-16V 的战机。川普政府伫15日通知国会，目前正咧审查。这项军购案目前是新台币2500亿，是这几年来美国卖予台湾金额上悬、规模上大的军售案。总统蔡英文是表示，这届买战机会当加强咱空军的战力。华盛顿邮报报道，白宫已经决定价价值80亿美金的对台 F-16V 战机军售案提交到国会审查。美国联邦参众两院外交委员会主席伫16日各自发出声明，表示支持卖台湾 F-16V 战机。对此，总统蔡英文讲，真欢喜也真感谢美国对军购案采取正面的态度。这项的军购将会一定程度的提升我们空军的战力那让我们整体的国防也能够提升那我要在这里讲，我们国防能量的提升是为了和平那也只有在我们有足够的自我防卫的能量的情况下，我们才能保证这个和平会持续下去。空军司令部也伫脸书说明 F-16V 战机的优越性能，也讲在咱国得到 F-16V 了后，咱国空军的规划新增加一个战斗机联队，强化本岛整体防空安全。这项军售案总计大约大票2500亿，将是近年来美国对台湾上大规模的军售案。蔡总统强调，台湾有够的防卫能力，才法度确保和平。针对最近有民调讲蔡英文大幅来赢对手韩国瑜，蔡总统讲，民调有时间点的限制，参考就好。我们现在是执政者我们最重要的工作就是要把国政做好。民进党是团结的那我们对于2020的选战我们有信心。那我们会在适当的时间点我们提出最佳的组合。对着香港经济紧张，总统回应针对最近国际情况复杂，国家安全会议继续有小组伫监看香港的经济发展，政府会继续来关心，并且坚定对台湾影响的因应措施。记者综合报道。国本题
郭台铭、王金平伫即礼拜日确定无法度共台，听讲是因为国王不满歌放调。郭文铁顶部受访时表示，过去大家无合作过，所以要搁爱瞧看卖。王金平对我是表示讲，只要有心合作，豆豆来就会成功。参加新北投车站活动，台北市长郭文铁致辞讲，车站改造爱整合各方的工作才有机会。而郭台铭、王金平、郭文铁伫总统大选要怎合作？三个人原本伫礼拜有机会共台，却是破局。外团郭台铭、王金平定赢拢不满，郭文铁对外放话。过去也没有彼此合作过，你知道哈，所以有些东西是也是需要磨合的。到底哪些东西，这个也许双方的幕僚要更多的接触，来解决这些问题。郭文铁讲，若是要做的代志，毋是台湾社会现阶段需要的，要安怎拍拼，也是勉强袂来。对着是毋是见面，保持顺其自然的态度。对着合作是毋是破局，立法院前议长王金平是讲，袂因为小事就破局。大家不会放弃，由3个不同的领域的人要来磨合的话，当然不是一切都那么顺心，但是呢，只要大家有心，这个融合的事情应该会逐步的达成。王金平讲，未来3方面的一步一步达成合作，敢若是伫回应郭台铭昨日伫脸书暗示袂放弃甲郭文铁、王金平来合作。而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是发话，也是希望国民党能团结。郝龙斌副主席至少有2次跟他去先问候，也多少有点沟通，但是结果会如何哈，我也不能说现在就确定。但是我总抱这样的希望。各方关心的吴敦义、郭台铭会面，吴敦义讲，因为双方拢真无闲，虽然已经伫联络，也是无定下日期。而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进前已经拜会郭台铭，表达希望党应团结的立场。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的国政顾问团正式成立，宣布8人的名单由行政院前议长张善政总调集任。韩国瑜表示，过去3冬，蔡英文总统和民进党执政，让台湾变危险，人民变善车。未来伊执政的目标，就是让台湾有钱，人民安全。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亲身宣誓，国政顾问团正式成军，总调集任由前行政院长张善政担任，副总调集任有3位，分别是前行政院副院长杜志军、前内政部长李鸿源加前政务委员蔡玉玲。好多学者专家都有一腔的热血，不去联络不知道，一去联络吓一跳，忧心忡忡。所以这100人顾问团特别要跟各界报告，是第1阶段出来的。事实上还有另外100位，他们因为现在有职务在身，并不方便直接挂名。韩国瑜的国政顾问团总共有20个组，其中2花出来前陆委会副主委赵建明，前国安会秘书长苏启，外交由前国安会副秘书长何淑英担任调集人。另外，马政府时期的多位前国员也加入，包括前国发会主委林祖嘉，捌做过财政部处长加金管会主委的立委詹明忠，前农委会主委陈宝基，前交通部长陈建武加前教育部长吴清基。你们这里面好像都是老男男。好像都是马政府时代的成员，这里面成员是老中青都有。我们强调什么呢？我们强调经验传承、提携后进，他们才知道说这3年、他们4年，蔡英文总统的政见有哪些地方有问题，因为有过去这些经验，才知道说怎么样可以做得更好。韩国瑜讲，过去3年，台湾在蔡英文总统带领下，行向台湾危险，人民善车，两方关系更加是真歹。蔡英文若是想要说服选民，应该提出实际的国政。未来家己执政的目标就是台湾有钱、人民安全，更加希望选举转来到公共政策面，卖论做无聊的喙烂战。记者综合报道。出来这条新闻，处理有囡仔的爸母就要注意。上新的研究发现，近视的囡仔视网膜的血管密度比正常的囡仔较低，未来可能会提悬目睭退化、黄斑部病变，甚至失明的风险。这项新研究嘛是全世界头摆证实，近视和目睭的病变有牵连。后来时阵，囡仔伫厝的时间变较多，接触3C产品时间也变多，小心目睭变近视。国外最新研究发现，近视毋但看远看较无，也可能互目睭提早来退化。
增加黄斑部病变这几率。有1000度数的人的话，他比一般人，他整个眼球大小它会大了30%。那眼球变大以后就出现2个问题，一个就是它周边的网膜会绷得很紧。所以高度近视的时候，有比较高的机会会产生这个视网膜剥离。波兰华山儿童病院进前利用光学长针来扫描肺管造影，检测143名11到15岁囡仔目睭，其中有89个人近视，多数在100到500度中间。研究发现，近视的囡仔这个眼轴会变较长，而且视网膜血管密度明显降低，黄斑部无血管面积也明显增大。未来得到视网膜剥离、黄斑部病变这机会也得咧增加，有失明风险。而且新发现也是全球头一摆来证实，近视甲目睭的病变有密切关系。那以前认为就是退化嘛，那现在告诉你说，其实这个退化除了本身细胞的退化，还有可能是血管系统的退化，两个一起来，所以造成了一个结果。医师来建议家长，2岁以下囡仔应该避免看3C产品的荧幕，2岁以上囡仔每天看手机的时间莫超过1点钟，尽量用户外活动来代替3C产品，适度规范囡仔真均来看物件，才有法度远离视力恶化的威胁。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体育界的消息，解散20档，总算转来中华职棒的味全龙球团今仔日伫咧云林的斗六棒球场开训，球员身躯顶穿的是英国红色的球衫，好球迷是真笑脸。总教练叶君璋嘛表示，即届佮转来中华职棒，目标是要伫咧4档内拍入季后赛。各位球迷们，味全龙回来了！过了23年，味全龙队一将重返中华职棒舞台，球团成军。第一任队长由外野手林王为担任。17号早起，球员穿着红白球衫，参与云林斗六棒球场的开训典礼。答应组队要参与选秀，到一连串积极的作为，我们非常有信心，龙魂将再起，大家拭目以待。目前，味全龙大约40位球员。总教练叶君璋指出，因为选手无预计会选入这么侪人，所以希望教练团年底前会当增加更较侪卡手。至于进前以客座教练身份加入的日本球星川崎宗则，未来也有就场的可能。比赛的态度、比赛的细腻度、比赛的技术，从他身上去学习到一些东西。在教练部分，我们比较期待的是，希望说他可以把他的经验，然后传承给这些球员。我希望我们可以在2023年，然后可以打进季后赛。叶君璋也说明，会考虑川崎宗则身体符合甲气候协调等因素，看情形调整。为9月开始，会陆续甲其他国家进行交流赛，同时更加向中职发挥，想要参与年底的冬季联名，增加更侪实战经验。对此，中职会长吴志勇回应，已经进行筹组计划，目前球队是设定2023年要拍入季后赛，全体球员也会以这个目标全力拼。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听立定预报你就知。咱做伙来看各地头的资料。北部地区26度到35度，中部地区26度到32度，南部地区25度到30度。东部地区27度到34度，离岛地区27度到32度。新闻最后，带乡亲同齐来看上海夜间动物园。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李定，咱再会。